大家好，我是耳机匠人。本期视频我们来看一条博士的 QC30，它这条耳机呢有一个奇怪的现象，这个现象不常见，我们来见识一下。听清楚啊，有没有听到一个啸叫的声音？单独把这个前出音口把它堵住的话，它就会出现啸叫。我们堵后面看看啊，堵后面没问题。好，看这一只正常的，是吧？这个就没问题，没有啸叫。故障，左耳按压或吹风有喇叭声。我开始就想不明白这个喇叭声是到底什么声，所以呢就要他寄过来了，价都没有报，我说寄过来再说。右耳已开胶，这个问题呢我们暂时可以忽略。那么在没有拆解的情况下面，我们拿到显微镜下面看了一下这个前出音口，看了里面隐约的可以看到有这个水渍腐蚀的痕迹，有那种白斑。那么这个情况呢，我们断定啊，猜测可能是喇叭进水出问题，也或者说是前降噪的麦克风收音有问题。那么 QC30 最容易出现的问题啊，也可以说是它的比较常见的案例，也可以说一个通病呢，它是这个梁头啊容易断线。它这个线呢就是排线，它不是一根根的导线，它是一个印刷电路排线。这是一个刚换下来的，这个是坏了的。你看它这个左右连通的这个导线啊，它不是一根根的，它就是这种印刷电路排线。那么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呢，这么弯曲啊、拉伸啊，它就很可能把这个排线呢就搞断。断了，它有可能不是完全断，因为它是注塑在一起的，所以说它就会出现一种杂音。但是这个杂音呢，它不是梁头断的那种杂音，所以这个情况呢，我觉得我要先把这个壳打开，看看单元里面呢到底是什么情况。L 啊，是吧？好了，我们现在大约的可以开了啊。它这种胶就是受热就会软化，所以这个开壳呢是很容易。好，把这个胶啊，把它去掉。凡说是降噪的耳机，它都要把这个前腔啊，进行一个密封。如果不密封或者密封不到位呢，它都会出现这种啸叫。你像苹果的 AirPods Pro 3代，它也是这种情况。但是这个呢，如果是这个问题的话呢，处理起来要比 AirPods Pro 啊要简单很多。喇叭我们看一下，它有一点点变形，是不是？这个都不是问题啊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个麦，这个麦呢，看上去也好像就是位置动了一下，看没有？是不是这里脱胶了？这个问题引起的啊，边缘有这个腐蚀的痕迹啊，吓我一跳。它现在还没有关机啊，属于这种降噪的模式。你看，还是有进水的痕迹。那我们是不是把它上一点胶再来测试一下？单独堵住，它又没有啸叫。你看，是吧？莫非就是个问题吗？
里面只有把这个麦克打了一点胶固定了一下，其他地方我们都没有密封的啊。我们试一下，不叫了，嘿，难道就是这个小问题吗？再试一下，不叫了。我们就是打的这种流动性稍微强一点的胶来固定它。真的有这么神奇吗？这个位置动了就消胶吗？好，我们看啊，现在还处于开机状态，试一下，没问题了。嘿，这个外面呢，我们是刚刚打胶，它一下没有干，所以说要用一个胶带把它固定一下，起到密封的作用。这个胶干了以后呢，我们是可以把它拆除的，正常的嘞，是不是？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持续关注耳机匠人。